管你多么厉害，也不会是天下无敌。强中自有强中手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真正的高手大多躲在幕后，现实生活就是这样。真正厉害的人往往是安静的，不会在生活里折腾，不喜欢抛头露面，不会天天是喝酒唱歌。因为高手的练出来的，当你在胡乱吹嘘自己的时候，高手在默默苦练功夫，将自己得到提升。常常说十年磨一剑，台上十分钟，台下十年功。你天天在舞台上抛头露面，哪有精神练习？然后慢慢就是那么几个招式，没有了创新，没有了更上一层楼。真正的高手是有远大的理想，不是看着眼前的利益争执得不可开交，而是懂得放弃，然后去得到更多。一个人总是抱着利益不松开，以后手里什么也拿不下了，永远停止在原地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